好，那我们看看，那跟我们道士会有什么关系呢？那我们看一看啊，我们在谈道士的时候，我们有 single slate 的时候，我们在谈积分的时候，我们说这个一道光渣，那我用 light coherent source 在这个地方，然后花卷呢，它可以从这边积过来，负二分之 b 积到二分之 b。那我们在积它的时候，只是把相位差加起来而已。我们用的 principle 很简单，这 Fresnel principle， 另外一个 superposition principle。结果我们花卷呢，其实是可以这样做的啊、我们说大致上就等于一个这个 function。E sub L 除以 R， 然后再乘以 exponential IK kappa R minus omega T 对 DG 做积分。那我们现在是负二分之 V 积到二分之 V 来。我们在积它的时候，我们知道一件事情，不太容易积啊。但因为我们已经设定了 far field diffraction 啊，所以我们后来发觉这个小 R 可以变成 R 减掉 Z sin C 的。那我们就可以把大 R 这个小 R 都拿掉，这个写错，多写一个。那我们就可以把个 KR 跟 Omega T 把它调出去，我们留下后面的是后面的这个。我们把前面调过去，我们只留下后面这一项留下后面 exponential IKZ， 我们留下后面这一项。exponential IKZ 三 C 的，那如果我们把不是 K 啊 kappa 哦，如果我们把这 kappa 把它变成 two pi over lambda， two pi over lambda， 你把它带进去，我们就发觉等于负 two pi IZ 三 C 的 over lambda， 我们就发觉有多一个变数，那负 two pi IZ。这好比呢 ，sinθ over lambda 等于 u 一样，跟我们公式是一模一样的啊。那所以也难怪，你仔细稍微仔细看一下，我们这整个比较，跟我们 Fourier transform 来比较一个 function f x exponential f two pi i u x 啊，那 two pi i z 这个 function， 我们 x 积分，所以留下是 u。z 积分留下是 sinθ over lambda， fx 可以等于一，我们在这边可以等于一，那看起来跟 Fourier transform 是一模一样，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教光渣实验的原因啊，因为我要带大家进入黄金格，如果没有光渣实验，你很难进入黄金格，你只用背的啊，而我不喜欢用背的哦，那所以大家到这里理解的请举手，啊，所以。既然是这个样子，我们在算它说啊，那Fourier transform很难算，很难算吗？新的没有，一点都没有，就是你原来计算过的，你原来计算过的就是Fourier transform， 只是它形式有点变动，它是 finite， 啊，它是 finite， 只是这样子而已，所以它没有什么特别新的，只是那个名词呢，你一定要记得，在清大材料系就是捷径道社告诉你呢。老师是 Fourier transform， 你要记得这件事情，因为你跟物理系的谈说啊，老师是 Fourier transform， 他就会认为你懂，啊，你如果是啊那个什么 Fourier transform 没听过，他认为你根本不懂，啊，那这个是沟通上的困难。其实你会算，只是你不晓得名词。那现在告诉你名词，所以你也会算。那既然是这个呢，但它有一些计算的技巧，我们还要稍微谈一下。首先，我们需要知道什么叫 direct delta function。Direct delta function 我还蛮喜欢的，用比较多的是绕射，还有电磁学用的比较多，在我们材料系的领域里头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我们看一下，Direct delta function 呢，就是有个 function， 比如说 x 轴在0的位置，它不等于0的时候，它通通都是0。等于零的时候，它等于无穷大，那它长了就长这个样子。但它积分的时候，对它做积分的时候，direct delta x 好了，对不起啊，direct delta x 等于零到无穷大 ，x 等于零的时候，等于无穷大，x 不等于零呢，它就等于零，
那还有附加一个条件，就积分比如 delta x 呢 ，dx 无穷大到无穷大，它是等于一。这是我们比如 delta 方程的定义，就上面这个，还有下面这个积分等于一。你说啊，那这长到到底长什么样子呢？啊，我可以稍微想一想嘛，可以。所以有的人就用一个简单的方式帮助大家思考，就好比有一个函数，原来呢。假如这是 a， 这是 a 分之一 ，a 乘 a 分之一面积乘起来它等于一，对不对？但你现在把 a 慢慢缩小，它就长这个样子。a 慢慢缩小就长的 ，a 慢慢缩小就长的。当 a 呢趋向于零的时候，当 a 趋向于零的时候，长得像不像这个？就像这个。啊 ，b 近于零的时候，长得就像这个。啊，但它积起来面积等于多少？等于一。积起来面积等于一，可以帮助你了解 delta 方程。它的渐进函数长得这个样子，那实际呢是这样 define 的，啊，它为什么会需要 derived delta 方程？我们慢慢来看它。那我们在这里呢，讲义里头所跟大家谈的 derived delta 方程呢，是不是 delta x 啊，是 delta x 减 a。x 减 a 跟 x 有什么差别呢？其实没什么大差别，只是原来零的位置把它改成 a 的位置，啊，原来在零的位置我们要改成 a 的位置啊，那所以告诉你原来在这个地方有个零，那这有个 a， 所以在 x 不等于 a 的时候都是等于零，有个方程长这个，那等于 a 的时候无穷大，所以我把它画一下这个样子给你。等于零，那在这边无穷大，这边等于零，啊，方程长这，它只是位移，它只是位移，所以啊，跟我们刚 delta 零是一模一样 ，delta x 呢，其实不是 delta x 跟 delta x 减 a 呢，刚 a 是等于零，刚设定 a 等于零，现在 a 呢就是一个 number 在这里，所以它的方式是一模一样的啊。那只是代表哪个位置而已啊。啊，那我们看看下头它代表的含义啊，我们看看来导它再长什么样子啊。下面我们在导它的时候，我们先跟大家谈有一个方程，这方程呢就是这一个啊，我给大家看一下。假设我有个方程呢是，我这个方程是 f(x) prime， 啊 ，f(x) prime。fx prime 呢有点像长这个样子，有点像，比如说我假设了哦，我这是零一二负一负二，那这个呢刚刚好是一百，这个呢考试呢假设了有五个人站在空间里头，这人考试呢考五十分，那考试考七十五分，这考试考九十分。这考试考四十分，它是方程，假设是这个 f(x) prime， 那我说我想找出来，我想找出呢在站在一的位置的分数的多少，电脑有存了 f(x)， 我想找出来，所以我就呢在这边乘以 delta x 减掉 x prime 减掉一站在一的位置，那我就当做积分。负无穷大积分到无穷大，我 ds prime， 那我就可以找出 f 1来，我会找出 f 1来。我们找出怎么找出 f 1来，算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整个 equation 呢，刚那个 equation 呢就会等于。
我们这 equation 呢，我们刚谈的 fx prime 好了，我再抄一次 ，delta x prime 减一，我的 dx prime 从负无穷大积分到无穷大，我们这个 equation 是等于什么呢？delta x prime 减一告诉我们呢，只有一的时候它等于无穷大，不等于一的时候全部等于零，对不对？所以积起来就好比呢，因为其他都等于零，所以我只积什么呢？只积分负无穷大到无穷大，积分 f 一的位置 ，delta x prime 减一 ，ds prime 是不是？因为我其他积的时候通通都等于零啊，就这个不等于零，所以跟这个是积起来是一模一样的。积起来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呢，我就可以得到这个 equation。这 equation 呢，那就好比，所以这等于呢，就等于什么 ？f 一，积分负无穷大到无穷大 ，delta s prime 减一 ，ds prime， 那这个会等于一，好，所以我们就发觉，我们积起来呢，就等于 f 在一的函数，好，那。还记得我刚刚是跟你讲说有五个同学啊，他各站在不同的位置上面，有零一二跟负一负二，那他的 function 是 fx prime， 但我想要找他，我就直接乘以 delta x prime 减一，就可以找到他，因为 function 就直接找到。我要找二呢，就是 x prime 减掉二；我要找他这个负二呢，就 x prime 减掉负二，我自然而然就会找到他。那。所以它用在定位上面是还蛮好用的 ，delta function 用在定位上面。所以电子学说哪边有个 charge， 又乘一个 delta function， 我在找这个 charge 的影响。那你们乘积，我说我要找这个，坐在二的位置，它乘积多少，我乘以它，那 database 自动就告诉我它的 function 大概在哪里头。那所以如果你只仔细看一看，既然我刚刚这样讲了，那你仔细瞧一瞧。我如果把这个方形稍微整个再稍微改写一下，改写一下就是，那我可不可以有个方形积分 f of x prime delta x prime 减掉 a 积分 dx prime。积分负无穷大到无穷大，它是不是就等于 f a？ 是不是？知道举手。它就等于 f a。那等于 f a 以后，那我们再做一个更重要的改变，因为 a 你习惯知道它是个 number， 可是如果把它改成 x 呢？这会不会是 x？ 它就会是 x， 因为 x 是另外一个空间的变数。这个空间的变数呢，在这个积分 dx prime 的时候，它是个常数，把它当常数处理，所以我们就发觉呢，有一个 function 呢 ，fx 积分等于 fx prime，x prime 减掉 x 啊，它这个是个等式，这个你要熟悉它，你熟悉它，你就会了解原来它是个探照灯，但探照灯我们说 f 刚说 x prime 减掉一。然后 x prime 减掉二，或 x prime 减掉三，减掉四，那一二三四是可以变动的，是可以变动。既然是可以变动，它是个 function， 就 x。所以你慢慢就可以了解呢，它是可以这样用，它可以这样用。到这里没问题的，请举手。可以这样用以后，那我们再回头来看一看有这个帮助我们，那我们可以知道更多的。delta function 在计算的时候需要它。所以我们现在呢，下面要跟大家导说，那 delta function 呢，可以有没有另外一种形式？我们 delta function 的表示法非常多种形式。如果你是物理系毕业的，或是物理系毕业的同学，他会跟你讲很多 delta function 的 definition。那其中一个就是这个，下面我们要导另外一个 definition 啊。首先用傅雷传送来看，傅雷传送来看，告诉我们呢如果我 fx 是个 function， 它做傅雷 transform 呢到这个
大 FU， 这是 transform 到 U 空间的一个 function。现在我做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这个就会 turn is from 2pi iux du， 它就回到我们的 fx， 这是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那所以我现在决定把这个呢照抄下来啊，没什么特别的。这个 fu 呢就变成 fx prime is from 2pi iux prime ds prime。为什么不用 x？ 因为 x 已经用掉了。所以 x prime 积分完以后，它变成一个 number， 它回到 f u 的 function。现在你把它放回来，变成这个。这时候我们在数学上稍微再整理一下，我们就发觉，哎，蛮特别的。怎么整理呢？我们不再做 du， 我们把它改成为 dx prime。所以 fx prime 把它调出来，把它照抄。好，那我把这两个 exponential 呢，把它给整理啊、因为相乘就相加，变成 exponential 负 two by i u x prime， 那减掉 x 挂号啊、因为一个负的一个正的，我们把它聚在一起。这时候我们就发觉它长的是这个形式，而这个形式告诉我们呢，跟我们刚刚证实的一个 function。fx function，fx prime function，delta function，dx prime， 所以这个就是 delta function。所以 delta function 长的形式呢，就长这个样子。所以我们把它照抄一下，我们 delta function 就可以把它写成下面这个形式。我们 delta 方向就找写成这个形式，我们把它照抄下来。哦，我们把 delta x prime 减掉 x， 上面下面这两个把它抄下来，就得到这个图。啊，就得到这一个，这是 delta 方向的形式。这 delta 方向的形式呢，还有点复杂，所以我们刚才 set x prime 减掉 x 等于 y， 这时候我们就会变成 delta y 积分负无穷大到无穷大，等于 exponential 2pi i y d u。它就是 delta function。 那我把后下面的红色的把它拿掉，我们就得到 delta function 呢长这个性质。没问题的请举手。所以这个形式很特别，它是什么？它是 cosine 加 i sin 的 function， 对不对？因为 exponential 这个是 cosine 加 i sin 的 function。那从变数从无穷大到无穷大，有个 function 呢一直变动，所以 cosine 1x cosine 2x cosine 3x 一路一路，它从负无穷大进入到无穷大，它出来竟然变成 delta function。 这个是你要稍微记在脑海中的，在计算的时候会用到。那我们刚刚用什么呢？我们刚刚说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起头，我们刚刚用的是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起头在这里。那可不可以有另外一种做法呢？对，可以，就直接用 Fourier transform 做起头。如果 Fourier transform 做起头呢，我们也会得到另外一个看起来很类似的啊，看起来非常类似的，我们看一下，这是起头。所以我们做法是类似的，那我在这边再简单再讲一次啊。这里告诉我们呢，如果有个 function fx乘以 exponential 负 2pi iux 做积分 ，x 做积分出来变成 u 的 function。那我说把 f 大 u 这边大 fu 把它写下来。大 fu 照抄，后面的 exponential 这边也照抄。我们留下来的呢啊、是 fx。fx 呢，我做一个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回去，因为 fx 就等于 u prime is by 2 pi u prime dx du prime， 因为 u 已经用掉了，所以用掉另外一个 prime， 那反正 g 完又变成 number 回到 fx 来。那我们同样的道理呢，同样类似的构成，我们把它稍微整理一下。我们整理的时候，我们把一个上面这个把它照抄下来，
这照抄下来，啊，这也抄下来。那我们只把这两个并在一起，所以 exponent 2 pi I x u prime 后面进来呢，就减 u， 我们就得到这个，上面是 dx。那这个图呢，跟这个方选跟我们这个是一模一样的，跟我们刚所谈到的delta 方选，这个探照灯，把一个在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呈放过去的 u prime 的空间呢，那我对 u 的 delta 方选，它会变成 fu， 跟刚刚是一模一样。结果我们既然一样，那这个方选呢就会等于 delta u prime 减掉 u。所以把它照抄，这个抄下来，上面这个抄下来，因为这两个是相等的。既然是相等呢，那我们看一看，跟刚刚一模一样的时候，就讲快一点点，应该没关系。我设定 y 等于 u prime 减掉 u， 这时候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比较特别的，我们得到呢 expression 变成 delta， 这边这是 y， 所以 delta y， 这个呢 y， 所以。2 pi i x y d x 等于 delta y， 哎，蛮特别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刚刚谈的这是 exponential 里头的符号是正来负的，我们这次是负的，这是负的，就我们这边导出来呢，它是正的，它是正的啊，所以我们可以了解呢 ，delta y 呢等于 delta 负 y delta y 等于 delta 负 y， 因为既然上面是这个，那 delta y 等于 delta 负 y。我们后来发现 delta 方形有这个特点，啊，换句话说呢 ，exponential 2 pi u y d u 等于 exponential 负2 pi i u y， d u， 它是一模一样的，啊，这个是你在计算的时候未来可能会用到的，啊，到这有没有问题？啊，那为了熟悉它怎么去算 Fourier transform 呢？我们在课程上有设计几个变数让大家我会挑简单的讲，复杂的让你去作业去做哦。那就是如果 fx 方形有点变动，比如说 x 呢变成负 x， 或是变成 ax， 或是这两个方形都相加 x 减 a， 然后做微分呢，啊。我们出来的 Fourier transform 呢，大概有这样的变动。那下面我举个例子，第一个，如果 fx 变成 fax 呢，好比说你有个 function， 原来是 x function， 那变成 Fourier transform u， 那如果现在变成 2x 呢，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呢？这是可以导的，那我们看它怎么导。所以在计算它的时候都很简单，就直接照抄就好。fx 就写下来 ，Fourier transform definition 就把它抄下来，这 Fourier transform definition。就乘以 exponential 负 2 pi i u x d x， 但是因为我们 Fourier transform 习惯上这个 number 就是一个，所以我干脆设定大 x 等于 a x， 设定它以后，我们这个呢就会变成 f 大 x， 那 2 pi i u x 呢，我们小 x 就变成大 x 除以 a， 把这个带进去，小 x 变成大 x 除以 a， d x 呢也是 d 大 x 除以 a。那我们就只照抄而已，没什么特别大本事，就照抄。那抄完以后，我们就发现，答案就基本上是出来了。所以 a 分之一在这里就把它调出来，调到 a 分之一来。其他这个就照抄 ，fx 这边就照抄。那后面这个呢，就稍微改，也就照抄一下 ，2 pi i x d 大 x。当我们这样抄的时候，我们就发觉这 definition a 分之一下来，那里头呢就是 function 呢 u 除以 a， 因为这个 u 呢把这个 a 分之一并到这来，前面这个呢其实就 Fourier transform 的 function， 所以我们就变成 a 分之一大 f u 除以 a， 这个是我们可以了解它数学的观点，所以不会太难。
下面呢，如果有位移，它会怎样呢？如果我们 fx 变成 fx 减 a， 就是从原点从零呢位移到 a 来，原点从零位移到 a 来，未来你就发觉呢，现在如果光打过来，到时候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颗原子，这一颗原子，光打过来的位置是位移的，它只会有相位差。它显现在这个地方，我未来会跟大家解释，这是位移相位差造成的。那我们看看它到底是怎么回事，数学上先看看它怎么运算，物理的感觉呢，我后来会慢慢告诉大家。不过我们先看看这个方形，如果 fx 减 a， 那我们称为 exponential， 既然是做 Fourier transform， 我就把它造成就好 exponential 负 2πi ux dx， 这是标准公式。那也是标准做法，那我就赶紧把这个设定成大 x， 因为这样我方形就可以变成一个单一的变数，就把原点位移位移到 a 就好了，这是原点把它位移到 a 来，设定 x 等于 x 减 a， 就原点位移。当我位移到 a 来的时候呢，那这个就是 f 大 x 了。那 exponential f two by i u 小 x 变成大 x 加 a， 对不对？变成大 x 加 a， 小 a 变大 x 加 a。那 dx 呢？因为 a 是常数，所以 d 小 x 因为 d 大 x。那我们把这刚刚所谈的把它抄下来，我们就得到下面这一个。好，我们得到下面这一个呢，大 x 抄在这个地方。小 x 大 x 加 a， 那这个呢变成大 x 在这里。那我们在 exponential 中间有个常数，就是这个常数 exponential， 啊 ，exponential 这里呢有负 2πi u a， 这是常数。为什么它跟 d 大 x 没有关系，没有大 x， 所以把它调出来，它这个常数调出来的 exponential 负 2πi u a， 积分负无穷大无穷大，大 x 抄下来。这 exponential 留下的那一项大 x 抄下来，而这个呢，其实就是基本的 Fourier transform， 就再写回去啊，它 Fourier transform 到这，所以你可以了解，当我有个东西哦，在零，虽然移到 a 来的时候，它会多一个相位差啊，这 exponential two by u x a 啊 u a 啊，这个是我们跟大家所谈到的 Fourier transform 的特点啊，还跟得上的举手一下。吸一口空气，可以帮助你呢，不会睡着，因为这边教室的空气有养分，有氧在这里头。